继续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，中部地区在昨天晚上刮起了强阵风，灾情频传。在彰化县，不但在芳苑的轮角村法会的教坛被吹垮，鹿港有一支电台发射塔呢也被吹到弯腰。另外，在台中市区带大家来看到，还有呢就是在龙井的这个福顺宫庙前呢，有一座3层楼高的牌楼神像雕刻，整个遭到大风给吹落，险些砸中骑士。 砰的一声，大量水泥状物瞬间从天而降，重砸地面。地下一名骑士正在停等红灯，距离砸落点只有短短不到20公分，险些被波及。意外瞬间吓得骑士急忙往前闪避，到底什么东西砸落？原来是他。 龙井福顺宫外将近3层楼高的牌楼神像雕刻，疑似长期风化损伤，直接被泥沙台风带来的强劲风势给吹落碎裂一地。好在事发当时骑士幸运躲过一劫。88年到今啊，面顶啊物件要处理掉，只个落落来。除此之外，市区停车场入口栅栏瞬间被吹断，后里月湖东路上一棵超过3层楼高的大樟树被狂风吹倒，横倒在路中央，路边轿车遭砸，树枝直接穿破挡风玻璃。近景的一点前台风的时候已经有来倒一次。 是砍掉这一棵，那一棵没砍，那一棵还不是会再倒下来。镜头转到彰化鹿港，强风狂吹，真的不夸张。草丛堆里，这只电台发射塔竟然被吹到弯腰变形。风吹线的啦，哎呀，伊个花甲照到在落去啊！民众笑称不仔细看，还以为是长颈鹿造型的装置艺术。不止发射塔，芳苑轮角村6天法会才进行到第2天，整座教坛也被吹垮了。我时迄阵我看到，3点外4点呀，啊无人受伤啦吼。受到泥沙台风伴随东北季风共伴效应，17号晚间中部地区刮起强阵风，从台中到海线强阵风8到11级，彰化地区有9级。白天后风势一样不小，还好庆幸的是都没造成民众受伤，有惊无险。记者中部综合报道。